大家好，我是刘真，今天还好吗？今天是3月8号，国际劳动妇女节，英文全称是 International Women's Day，IWD 简称。这个英文名字里头是没有"劳动"两个字的，但是我们把它翻译成"劳动妇女节"，就是因为这个节日的起源呢，就是一系列的劳动妇女的维权抗争啊导致的。国际劳动妇女节是正儿八经的一个洋节啊，这个不是中国的传统节日啊，所以就是不是老有人说要抵制洋节，反对文化入侵嘛？啊，其实这个也是一个，但是我觉得这个节日非常的有必要啊，所以也请那些就是整天要抵制这个抵制那个的，你也想一想啊，我们有太多的这种国际性的节日啊，人家过我们也过，这有什么问题吗？你过春节，那个国外的唐人街也过春节。对吧？人家也没有说禁止你过春节啊，而且过得比咱们这边热闹，你还不能放炮呢啊！人家又是放炮，又是舞龙啊，又是彩青啊，这个传统文化都保留得非常的好啊，文化输出啊，人家也没有说你这是文化入侵，所以我就说啊，这虽然是一个洋节，但这也是我们的节日，国际劳动妇女节呢，是20世纪初一系列的妇女维权运动引起的啊，最初呢是从美国开始的，后来蔓延到欧洲，当时又到了俄国，然后又到了国内，这个都是为了这个劳动妇女们争取自己的权利啊，休假的日子啊，这个工作的时间啊，然后这个有没有时间在周末啊，可以去打扫打扫自己啊，是这样一个起源。然后呢，就是它是为了纪念一系列啊勇敢的啊为这个女性的权利啊这个冲锋陷阵的女权主义者而诞生的这么一个节日，然后许多年来呢，世界各国呢依然在过这个节日啊。那为什么这个虽然是从美国、欧洲起源的，后来他们不过了？因为他们的这个维权运动发展的比较快啊，他们的女权呢就越来越膨胀了。现在大家可能已经知道啊，这个平权做得非常之好啊，甚至隐隐有反超之势啊。所以这个节现在在他们那些啊欧美发达国家不太过了啊，但是我们国家是每年都过的，但是我们现在呢是基本上是一个庆祝的态势啊，让女性朋友们啊收个小礼物啊，开开心心的。其实这个初心啊，这个初衷啊，是为了女性争取权益，而且每年的这个节日都在我国的大会期间。其实我觉得更应该有一些啊，我们长期呼吁的啊，维护女性权益的法案、法律啊、提案能更多的通过啊，那个代表们啊，委员们应该看到这一些，不要老是说啊，到那天公司给发了100块钱的购物卡，发了一桶油、一袋米，你就算是过节了，这叫庆祝啊，这就不没有什么意义。真正的是把反家暴法啊这个贯彻落实，把这个人身禁制令贯彻落实，不要在什么夫妻家暴问题上和稀泥啊，然后这个女性的这个劳动权益啊，这个怀孕之后啊。不要在职场上受到歧视啊！女性找工作不要在职场上受到这个不公平的待遇。平权啊，女性也是人，男性也是人，大家都是人，大家应该有一样的权利。这些东西啊，才是应该去努力争取的。所以，这样的节日啊，除了庆祝，我觉得还更有一分啊，要有一份这个为女性争取自身权利的意义在里面，才更加的贴切。今天就说这么多。祝所有的女性朋友们啊，越来越好，越来越自由，越来越开心。